看个大表干啥，开心的马骝唱一个呗，那更唱不了，那保留曲目啊，固定唱不了一点，天哪们，那首歌我没有说，就是说我一般说不唱，我唱的时候都要命的，脸变大了，头型，老铁们头型，我脸本身也不小，成天磨磨唧唧的呀，听我唱歌还非得相人来了，我给你当媳妇儿啊，事儿说那么多呢。姐，我刚开的不到五分钟，你还没好呢？啊，多长时间了还没好呢？六天了。那怎么还这么虚弱呢？迟到了，有点难受呗。哎呦天哪，这咋整的呢？那你先等会儿啊，等会儿咱们再连呢。你不是刚上播吗？没事，连都连上了。那、你这孩子虚的，你看看，我再找俩人啊，再找俩人。可怜的孩子。你家新在嘞，拽他呗。他昨天还打 PK 呢，装的，那人家就不能今天难受啊。秋姐啊，秋啊，我刚开，刚开两分钟。他也刚开，我刚开就让他提了进来了。行，那来吧，那就说了，那我的听话呗。那个啥，你再拉一个呗，新的。OK。哎呀，我看看啊，看怎么事。拉点正常人啊，拉点，把七喜提了进来。好了，松哥，我就愿意看你怼七喜。七喜啊，毛天冲都天天怼七喜，跟七喜怼不会了都。流氓烂子不愿意跟他们玩。我看我这没有人啊，乖乖吧，乖乖摔进来吧。行，我刚跟他打完，反正他乖乖没别的，就有条件啊。是吗？就有条件呐、就是。有条件不跟他玩呗。他肯定是第一。欢迎苗苗。这么有条件吗？他拒绝了我，他最近有哥守护，给我拒绝了。哎呀，有条件，我就愿意打有条件的。哎呀，这鼻子，你还光光你寻思你也关上了？关上了，我还没我怎么还不好呢？这玩意儿不太好呗。嗨，哎，周子，钟少，周哥，哎，明周你怎么样？你身体还好吗？我身体嘎嘎板着。啊，那咱俩都是进决赛圈的人。嘎板凳去出去去，我不跟板凳玩。嘎板凳，就怎么说，就是我身边接触过的都阳了。我也是。你快了，你快了。啊，没事，嚣张跋扈的，扛得住。你快了，我这胡子都他妈两天没刮了，都老难受了，胡子脸我都不洗。我的真要脸。来吧。怎么玩？咱们这是啥意思啊？踩一局呗。啊，对，猜一局，中少，明总，你是我聪哥装的，门哥，不是明总。哎，怎么是？怎么要求主播已达上线？啥意思啊？我这边不是怎么开？我第一把，好了，来吧，闭麦了啊！来吧，终于可以正常打把 PK 了，宝子们！我之前封了三天 PK， 给我郁闷的呀！我说这不能 PK， 我还播个啥劲儿啊，老铁们！我往这一坐，我净唱歌吧，给累死我吧！这次谁也跑不了，啥什么意思啊？能晚点就晚点呗，你们盼我点好，铁子们，我要真阳了，我可真唱不出来歌。我这小体格子阳了，我得最起码躺七天，真的，那是一点都动弹不了。欢迎小高和小孙，欢迎小九，所有的宝贝儿，我们七零的才艺局啦，我们有散票的一起上一上，不要光靠前榜几的哥哥们好吗？香水有毒啦，来啦！来一首《毒》送给你们，真唱不了歌啊，那嗓子呢？是吧？我曾经爱过这样一个男人，他说我是世上最美的女人，我为他。是这个被我深爱的男人，把我变成世上最笨的女人。他说的每句话我都会当真，他说最爱我的唇。谢谢霍霍。你说了同样的话，
感谢我们的卧虎哥哥，谢谢杰杰，感谢抖音号，谢谢我们紫冰凌哥，感谢我们的抖音号，谢谢云朵，谢谢你们，谢谢我们的菩提哥 ，Thank you。多余谢蜜桃，感谢三妮，感谢青洛，感谢奶糖，感谢女明星，感谢九五，感谢半泽半甲，感谢阿畅，感谢后边说说，感谢感谢感谢。五哥，你这是姗姗来迟的礼物吗？哎呦我去，关上了。哎呦我操，关上了。真难受啊，怪上难受。哎呀，来吧，规定吧。嗯，规定咱们唱一个粤语金曲吧。我粤语老次了，没事。哎呀，这么照顾我吗，哥哥？真难。粤语金曲吧。哎、你会唱啥粤语啊，蒋明洲吧，照顾上你了。我能唱死你！我他妈头一次听说唱歌能给人唱死的，来，别笑我啊！祝祖国一路长虹，谢谢卧虎哥，感谢卧虎哥。这歌金不金？我就问你啊！不行，不行，唱不了还张国荣老师的金不金？前面都唱个必杀技呗。哎，你得唱吐了都，别唱了吧。这歌真的比天童岁数都大，可能。我俩一般大。欢迎在一起哥哥。夜夜风冷冷，独回梦高思前尘，是以往的我充满怒愤，无垢与指责，既也自吻到去不分，对谣言反应煞为作紧，受了狗恨，得了书经的滋润，现已恨得都不再自分，但各有分水，不需看以往那般笨，莫泪痕轻快笑自恨，明明早都早注定你负我贫，是说永不对，怎往时间？人你怎算？眼笑我不忿，是在深深沉默时间。自悔有功礼，慎而默默分别人。余生冷风雨，又太认真。自身满身泪，用力回放自语自问，笑骂由人，洒脱地做人。
OK。好听。那不急吗？好听，好听，好听，好听。哎，要一句没听懂。会唱粤语吗？多精。我一句没听懂。哎呀，你唱我也听不懂。后弦都听不懂，后弦都听不懂，自己有自己的语言。有自己的语言。不能打死啊！哎呀妈，富士山下呀！想欣欣你懂吗？这风老我跟你我都要惊花，连地了再也不怕，怎么始终牵挂，苦伤心中更添，想车你回家，原谅我吧，在上花山肯定要记吧，花反复问心事，如人你非我不可，思总被火化，一生一世等一天。拉倒吧，拉倒吧。咽刀片了，开始。拉倒。这么难受吗？阳了。好听，好听，好听。真是，怎么我也没体会到呢？这么难受啊，这娘。来了啊，我这个更不正宗啊。说话都这么狂吗？我明天上你家待两天去，看谁狂。来啊。你们发没发现？哎，你们发没发现？你们看我这个这边的脸肿这么大，我这边我不知道为啥我得这个病之后，我这个牙疼，这边你瞅这脸肿的，能看出来不一样吗？小沈阳也肿，看出来了，是肿了。小沈阳也肿，他们还有眼睛。